欢迎收看上午9点钟的整点新闻，我是彭慧云。新闻一开始，我们就要带你来关注中台苏拉它的最新动态。那么稍早在气象局8点40分的时候，有进行了最新的日报，来请舒瑞来帮我们统整内容。好，谢谢慧云，没有错。来看看刚刚最新的警报单，新增的是东南部的沿海，现在也列入了海警的一个范围。而目前呢，苏拉台风距离我们鹅銮鼻持续还是在460公里左右。它在过去几个小时强度维持中台等级。来看它的风速是近中心每秒45公尺，那么比起凌晨2点的时候是小小的减弱一点。不过目前看起来，它要再增强为强烈台风，恐怕会有一点难度，因为呢，它现在的海水温度有点难支持它再继续的往上增强，所以目前看起来，包含在云图上面也暂时没有看到台风眼。那么未来进到巴士海峡之后，会不会再进一步增强，还要看到时候这边的一个海水温度跟风切而定。不过可以知道的是，它呢虽然强度还是维持，可是它的暴风半径7级现在是150公里。未来呢还会持续扩大到180公里，而且在明天的这个时间，你可以看到它的一个暴风圈就会扫到本岛恒春半岛这一个部分了。所以气象局预计在今天的下午，也就是大概在2点多左右，早一点的话就会发布陆上台风警报。那么可能入列的范围呢，包含台东地区、兰屿、绿岛、恒春半岛，还有高雄、屏东这几个地方都有很高的机会列入陆上台风警报的范围当中，所以也提醒这些地区的观众朋友一定要留意最新的天气状况。那么另外呢，还要继续带你来看到，我们看到苏拉台风它接下来呢会往西北的方向前进，接着再往中国大陆一带来前进。但是呢，在这个我们看到上面一个很大的圈圈跟下面这个地方都是有70%的侵袭机会，也就是说，如果它往北偏一点点的话，对我们来说影响就会变得比较明显。往南一点的话，当然在南部地区的影响就会比较小。但是我们还要考虑到一个问题，就是第11号台风海葵，虽然说它现在强度比较弱，相对来说苏拉比较强，它要受到牵引的一个机会现在比较小，但是随着苏拉离我们越来越近，强度开始减弱，再加上海葵台风慢慢的往西北方向前进，2个台风越来越接近的时候，就不排除可能会出现藤原效应。一旦出现藤原效应的话，就要小心了。苏拉台风有可能会往南拉一点点，可是相对的，海葵台风也有可能会跟着往下。那么接下来周末这段时间，反而就是北台湾地区的观众朋友要特别留意了。但是不管怎么样，苏拉都一定会为我们的天气带来影响。首先来看今天白天的时候，各地多云到晴，只有在午后高屏地区一些局部的雷阵雨。近平地的地方也会有比较高的降雨机会，但是深夜开始，外围水汽慢慢的扫进来，东半部恒春半岛一带要开始下雨了，间歇性的雨势越晚越明显，特别是周3、周4这2天，台风离我们最接近，所以可以看到整个东半部恒春半岛都是有明显降雨，可能会出现局部的大雨、豪雨，甚至在山区有可能会出现豪雨等级以上的强降雨。尤其我们可以发现，虽然在周3的时候，桃园到彰化地区白天可能还没有什么雨，但是入夜之后，甚至到周4这一天，全台都会是一个有雨的天气状况。所以来看到了，在周3、周4，我们看看这样子台风的一个路径走势，尤其是周3这一天，山区的部分是有可能会出现豪雨等级以上的强降雨，所以要特别严防，可能会有坍方或是落石。到周4的时候，台风中心慢慢远离的状况底下，在迎风面南部地区还有山区雨势不间断，但是北部地区相对来说，在这一次的降雨相对是比较缓和一点，可是风还是很强，提醒大家不能掉以轻心。更进一步的一个降雨趋势带你来看到了，周3可以发现在整个东南部地区恒春半岛一带，紫色、粉红色代表说一整天的累积雨量是有可能会来到200甚至是300毫米的。那么另外呢，在包含南部地区雨势也不小。
到了周四的时候，我们可以发现，随着台风慢慢的往西北方向前进，到时候逆时针的环流就会跟进扫入整个中部以南地区。也就是说，它的路径跟杜苏芮稍微有点相似，但因为它的暴风圈比较小，所以目前看起来有可能它的一个降雨不会像杜苏芮一样那么严重，但还是不能掉以轻心，特别是在山区的部分都是有可能出现这种累积性的大雨，而另外呢，除了雨之外，还要当心的是风跟浪的部分。我们来看看，这个是在今天的时候要特别留意，在东半部地区还有南部沿海地区已经有出现2米的浪高以及长浪。明天的时候呢，更要留意，随着中心离我们越来越接近，有可能在东半部地区还有西南部沿海地区会出现3到5米的一个浪高，特别是当中心点越靠近的时候，更有可能出现6米以上的巨浪，所以说提醒观众朋友这几天不要前往海边，否则会造成危险。风的部分呢，也要注意到，在西半部地区还有南部地区都有可能会出现5到6级、7到8级，那么甚至今天在兰屿绿岛就有机会出现8到9级的一个强阵风了。所以说呢，风跟浪的部分要特别小心，特别是在这几天刚好遇到年度大潮，新北市到台南是有可能会出现海水倒灌的一个情形出现，会有一些局部积淹水的可能性，所以提醒低洼地区的观众朋友提前做好准备。不过回到今天的天气状况呢，因为西半部受到沉降效应的影响，所以说大台北地区、花东纵谷还有高屏地区是有可能出现36度高温，其他地区普遍也都是在33到35度。所以说，在台风还没有真的影响之前，感受依旧非常闷热，提醒大家外出记得做好防晒，多补水。以上是这节气象，再把时间交还给慧云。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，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。